爱黄杏，爱戴晚秋，心里马上就流淌着一股暖暖的细流，仿佛又回到了那时的老屋，看见了妈妈瘦弱的身躯和满脸皱纹的笑容。起初听妈妈说这句话时，我们一头雾水，就不解地问妈妈，娘，什么是穆王杏啊？妈妈就会洋洋得意说，穆王杏就是穆王杏啊，千年的古语啊，一到这个时候麦子全黄了啊。我琢磨着妈妈的话，百思不得其解，一边想一边念道，忽然我就明白了，妈妈说的穆王杏的意思是麦黄杏，就是说麦子黄了的时候杏也就黄了，只是他没有文化，普通话又不标准，就说成了穆王杏，其实是在说麦黄杏。知道了这个谚语后，只要大院的杏从结上果子开始，我就会想起这句话，念到这句话，当满树的杏发黄时，我总会不经意地向田野里张望，远处的青色山脉，近处是条蜿蜒曲折的小河，小河的旁边是大片大片的田地，遍地的麦子金黄金黄的，收割后就会种上绿油油的蔬菜，秋季高高的玉米杆竖着红缨枪，威风凛凛，年复一年在我眼里定格成最美的风景，每年也见证着妈妈的穆王杏，只是我眼里的风景每年都在不断的缩小，麦田一年比一年模糊，那绿色也渐渐的在变成黑褐色，不知何时起又在他的身上又变出一个工厂来。就在今年，大院的杏又黄了，妈妈的话又在耳边响起来，而我不仅找不到了妈妈那远去的背影，就连麦子也找不到了，更是看不见杏黄了。麦子也黄了吗？麦子，你到底去了哪里呢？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